你许秋，今日的话，我一定会铭记于心。好吧，问题解决了，时间也拖得差不多了，放了他们，我跟你们回去。放了他们？现在人在我手上，你没资格提条件。可是如果你们再不走，我的救兵就到了。都说敌人的敌人就是朋友。朋友？什么声音？啊，是直升机！组长，我们不确定里面多少个人，动手前要不要等一等大部队？等个屁！太营军还在里面，等他们到人都凉透了。里面的人听着，你们已经被包围了。包围？我们这才几个人啊！闭嘴！放下武器，快投降，不要做无谓的抵抗。林默把警察招过来了，我们得赶紧撤。资料已经毁了，只要林默在我们手上，不怕找不到那些人。不行，这个人一定要带走。带着他只会拖累我们。姑姑，走吧。怎么样，要绑起来吗？大家注意安全，听我安排。沈桑，你在干什么？安全。我不能跟白痴生气，不能生气，救人才是最重要的事，救人！沈桑，组长，安全，里面没有人。沈桑，宁俊，报告组长，他们都跑掉了。滚开！谭英俊，醒醒！哎，沈桑，你怎么蹲在这儿？闵组长在里面。梦姐，你哭什么？不会是老大他没救了？不是，闵组长从昨天起就一直不理我，晚上还把我从房间赶出去了。等等，你和闵组长睡在一起？我是不是知道了什么不该知道的事？局长说了，让我贴身保护闵组长。贴身保护，当然要睡在他旁边。那你到底做错了什么事，让闵组长这么生气？太多了，想不到。哈，太多了，嘿嘿嘿。我不想组长讨厌我，想到被组长讨厌，眼泪就自己流出来了。放心啦，据我所知，以闵组长的性格，如果真的讨厌你，你大概率已经被打进医院了。他打过了，没打过我。你给我闭嘴！你是胆儿真肥呀！你知道闵组长之前的外号吗？像疯狗一样的男人，那种咬住猎物直到死都不会松口的人。你知道这种人最怕什么吗？打狗棒？你这个呆子，是爱啦！无论多么凶猛的狗狗，在主人的爱意面前，都会顺从地露出肚皮，懂吗？你要是不想失去闵组长，就要学会多向他表达爱意。我们调查过受重伤的那个女人的身份，她叫陈福，是多起杀人烹尸案的凶手。警方已经追捕她1年多了，想不到在那种地方找到她。林周燕也对当时的情况缄口不言，只是说自己是被绑架到那里的，和交火双方都不相识。现在李默已经失踪了，如果想救他的话，你必须尽快醒过来，你明白吗？医生说你的身体没有任何问题，可你这样浑浑噩噩到底是为什么？他们对你做了什么？能不能告诉我？说出来我才能帮你。
你说什么？又一轮开始了，先是林默，然后是妈妈、弟弟，所有人都疯了。下一个是谁呢？轮到你了吗？太阴君，你摸一摸，我是真实的。人在睡梦中，脑部被外侧前额叶的功能受到抑制，无法对合理性做出判断，才会分不清现实和梦境。你已经醒了，不要再恍惚下去了。闵组长，我买了老大最爱吃的糯米圆子。组长，你在干什么呢？你不能趁太组长神志不清占人家便宜啊！我占人家便宜？轮得到你来管？莫名其妙的不理我，结果在这里摸人家太组长的手，太过分了！你这是什么怨妇的口气？这是对长官讲话的态度吗？谁让你进来的？我有话想跟你说。认错的话就不用说了，我没兴趣听。反正你父亲在，我辞退你也是不可能的。一开始就没指望你这种废物能听指挥，但至少记得，别给我惹麻烦，别死在我身边。听不见？没吃饭吗？加油，加油！我想告诉你，我超级比心。有点恶心。你的反应也太伤人了吧！老大，你要干什么？沈桑，他这种情况恐怕要进一步做精神评估。如果持续有比较激进的自杀和自残行为的话，恐怕要上束缚带了。你们联系一下家属来签字吧。可是，老大他已经……不需要签字，我会安排人24小时盯着他，不会让他出现意外。那样最好。老大，你到底怎么了嘛？你不要吓我啊！我早就说过，一旦太阴君脱离社会关系，林默就会对他进行精神控制。果然成了这个样子。你看看你自己，做什么事都讲感情，跟天生的反社会型人格缺陷的人谈感情有用吗？除了把自己拖下水，什么都改变不了。别骂太组长了，他已经够可怜了。有什么可怜的？他这样叫蠢。一个人在感情里可以犯贱，但不能犯蠢。林默的基因问题是客观事实，他非要对抗一个天生坏种的本性，把自己搞成这样子，值得可怜吗？聪明的人就该早点趋利避害。那我们现在怎么办嘛？从今天起，一定要严密盯着他，把他跟林默隔离开，心理治疗一段时间，也许能恢复。小梦，你留在这里，我会找其他同事来跟你换班。好的，我一定照顾好组长。沈桑，跟我走，我们回局里，总有办法能把林默找出来。一个地址，他们不会愚蠢的，把所有人的信息都告诉我。我们互相只知道单独联系人的信息，除了自己的联系人，没人知道他们在哪里。你能随时调派他们去救你父亲，却跟我说只有一个联络人。哦，那次联系他们的是陈福，就是被你撞死的那个女人。他没死，只不过在医院昏迷不醒。那你不如等他清醒过来再告诉你们。哼，小崽子，最真切。他只写了一个地址，但那里是政府大楼，我们的人没法进去。林默会不会在耍我们？不会的，他从小就有个坏习惯，说谎的时候就会下意识低头，不是因为羞愧，是为了隐藏他骗人时兴奋的表情。派人混进去查查，最危险的地方对他们来说最安全。是，博士打电话来问我们什么时候把林默送回实验室，我们要不要以找其他实验品的理由拖住他？不需要，今天晚上就送他过去吧。只要抓到一个，其他的试验品都会紧张起来。只要他们着急，就会露出马脚，到时候就可以一网打尽。那林周燕呢？他回去之后和沈从连续见了几次面，资金上也有频繁调动，看样子
要倾尽全力支持沈聪和亲 M 派对抗，要不要稍微给他提点醒？他是你的，你自己处理就好。现在我只关心全民基因普查的提案什么时候通过。明白。他们的最终目的，就是把所有携带犯罪基因的孩子控制起来，培养成武器。为此，他们不惜煽动公共恐慌来制造混乱。我们要抢在公众知情前，拉拢到足够的中立议员，否决掉这个提案。资金我会尽快筹齐，我儿子的事情。我们利益与共，他们一天不掌权，就不会动林墨。谢谢沈先生。慧姐，天还没亮，你一个人在这里做什么？你准备逃跑了？听管家说你要去 A 国2个月。我只是去那边处理一些业务。我对你很失望。我说过不要进地下室，那是我的地方。即便在婚姻里，也应该有彼此私人的空间，不是吗？为了这个家庭，我付出了很多。应付你那些亲戚，我已经很疲倦了，而你却从来没有理解过我。我平时确实冷落了你，但这不是你做这些事的理由。我只是需要一些排解压力的方式。你的一切，你的家族都让人烦躁，你知道吗？这是你的错，可你从不敢面对错误，只知道逃避。你是个懦夫。你到底把那个人藏在了什么地方？不敢说，对吗？因为你不敢让人知道，害怕被揭穿你那伪善的嘴脸。这个懦夫！林先生，您还好吗？您已经很久没有做这样的噩梦了。自从上次从警局回来，您就一直心神不宁。到底出了什么事？我没事。您身体一直不好，思虑过重只会让情况变坏。不必担心，我有分寸。您要的女明星的资料已经准备好了。就她吧。这个人身世并不清白，而且外面传言他很……贪财是好事，恰好我有钱，最怕的是那些贪图你给不了的东西的人。上去，动作轻一点，他可是会长的外甥。等一下。秋哥，我得到消息。听话的狗崽子，这是奖励你的。谢谢秋哥。刚才那个人对你说了什么？林周燕今晚要参加总统夫人举办的慈善晚会，还带了个女人。林氏集团从不摄政，他这样站队，摆明要和你们死磕到底。我看你没机会了。知道我们要去哪里吗？不知道，但我大概能猜到，应该是博士那里。听说上一个被我们抓回去的人在研究所里自杀了，你就不害怕吗？骗人！反社会人格的人都是极端利己主义，怎么会做损害自己的事？不肯死的不过是被折磨的还不够，以防万一，我还是要确保你能活着到那里。林先生好。今晚是总统夫人的重要宴会，你穿成这样出现太失礼了。可是林先生，我只有这样的私服。胡说。没关系，时间还来得及。我们去店里挑几件礼服，就当送给你的见面礼吧。谢谢林先生，您真是太好了。林先生觉得我穿这件好看，还是这一件？喜欢就都包起来。谢谢林先生。还有这件也不错，我都要试一试。好的，请您跟我到这边。董事会刚刚打来电话，要紧急和您见一面。长辈们担心您这样大张旗鼓的调用资金，会影响股民对林氏的信心，特别是您二叔，他闹得很厉害。先让他们闹一阵子，至于二叔，把他儿子打伤官员的资料发过去，告诉他，以后再出现这种事，我不会再给他擦屁股了。
是，先生。还有，找些记者放出消息，就说林默和武连会联系密切，将要成为徐文氏的唯一继承人。您的意思是要把武连会拉下水？不，我要让那个对武连会野心十足的徐秋为我所用。只要林默一天在武连会手上，他就坐立难安，一定会想尽办法让林默回到我这里。可我担心像他这种地痞会对少爷下黑手。他不会。去看看怎么了。是。哎呀，庆姐，伯父又闹到公司门口了，撒泼打滚的张口要钱，经纪人实在拿他没办法，只能让我来找您。干脆打晕他拖走就好了，不要总来烦我。可他是你爸爸，我们怎么敢？废物，什么都不敢做，要你干什么？我要的东西拿了吗？拿了1片就够了，千万不要多吃。哼。停车。怎么了，小哥？撒尿。我还是要确保你能活着到那边。5分钟太慢了，我2分钟就够了。都死了？没有，现在送去医院还有救，赶快走吧，别让他们脏了我的手。还在坚持你的狗屁原则吗？出生在这种家里还想干干净净的，才真是疯了。我跟你不一样，我还有很多事要干干净净的去做。你把我放走，回去怎么跟我母亲交代？叫一声爸爸，我就告诉你。你他妈的！哟，终于装不下去开口骂人了，林少爷。我还以为你要装高贵到什么时候呢。放心，我先不回去，我还有一点点小事要办。别碰我，一身烟味。这么矫情？哼，父亲一辈子骄傲，从没受过那种羞辱。你那天说的过分了，演技太差了。我操，你演技好？你问的那什么鬼问题？选谁？恶心死了！我差点笑场。在我父亲面前亲口告诉他，你到底选择哪一边？硬绷着，硬绷着，懂吗？那又怎么样？反正你现在再去找他，一定吃瘪。讨厌，想做什么都被你猜到。没办法，像我这样英俊的人，注定要吃点爱情的苦。你是真的不要脸啊！我提醒你，放走我这件事，就算母亲不计较，外公也一定会对你起疑心。想要活命，就让他相信，一切都是我母亲的安排。别啰嗦了，我应付老头子的时候，你还穿纸尿裤呢。妈的，最烦吹牛逼的人。他不是受邀请来的，他到底是什么人？这个年轻人什么来头？我在地下赌场见过他，他是武联会的人。什么？居然是黑道？好可惜，长得这么帅，却是这种出身。沈纵怎么敢明目张胆地让黑帮的人到这里来？官如果做够了，可以换一换。哎，可不能乱说话，您先消消火。这个人
让我来吧。许秋，你来这里做什么？捐钱啊，不是慈善晚会吗？你根本不在邀请名单上，你是怎么进来的？冒名顶替了。这里并不欢迎你。如果你的目的是抹黑沈先生，我只能叫人把你请出去了。那怎么办？总不能亲眼看着你和沈从联手吧？况且我还没看够，你呢？如果是为了我来的，那就算了。跟你说话是看在慧姐面上，不然你以为你配吗？慧姐，慧姐，林周言，你到底是太善良，还是故意惹我生气？哼，我现在变卦了，你和沈聪，我都要得到手。沈夫人，我来这里献下爱心，您不会嫌弃吧？当然不会。可是您到底是什么人？我是谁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您当众接了我的钱。这个数目是今晚的最高金额。还不清楚他是什么人，这钱如果来路不明，我们就麻烦了。可是被人当众拍下我们拒收1款，也是很麻烦的事。等等，各位，失礼了。这张支票上的金额将全数由林氏来出，今晚的最高捐赠名额必定属于林氏。哇，林氏好大的手笔啊！恐怕是为了讨好沈总才打肿脸充胖子。我看他根本就是为了撇清沈从跟那个黑道的关系。林总财大气粗，我没话说。不过，你保得了沈从，不一定保得了自己，是不是呀，克里斯通？怎么会？江小姐，请爱惜你自己，按照我的要求做完这件事，我会帮你家人周全的。谢谢林先生，你真是我遇见过最好的人。我们明明已经约定好，你为什么还要这么做？没办法，林先生，我总归不能忘了，我是从秋哥手底下出来的人啊。够了，离他远点。对不起，秋哥。林先生似乎身体不太舒服，我先送他回去，你们继续。你放开我，我能走路。你现在的样子就像在勾引别人，一点说服力都没有。只是低剂量的伽马强肌定酸，我休息一下就好了。可我不想放手，怎么办呢？不然问问他们吧，他们常年在这里，见过不少有钱人，最喜欢听些不伦的八卦。我来问问侄子抱着姑父不想撒手，到底该怎么办？喂，那几个，不要！真恶心！我还有更恶心的，要不要看看？你别跟我耍无赖，我的保镖就在门外，这一次绝对不会让你把我带走。哦，是吗？终于学乖了，知道多带几个人。不过这里不允许私人保镖进入，那就让他们好好在外面等着吧。你要带我到什么地方？你放开我！又是这样，每一次都被强行带进这种情境，却不能再被他摆布。讨厌这个人，讨厌到看到他身体就想逃跑。你平时都是怎么解决的？这么容易害羞，能满足姑姑吗？那是我的事，跟你没关系。不要以为全世界只有你是男人，我也是有正常需求的。他不合适你，只有我能让你快乐。还不能逃跑，他是唯一一个能瓦解武林会的人。想要救林墨，一定要控制住他。要不这样吧，你给我演示一下，就在这里。这个混蛋！这么好的酒别浪费啊，都留下来。许久，你
你别忘了，你当着所有人面前说过什么话。就算吃了药，我对你这种幼稚的小孩子也一点都不感兴趣。啊，那些话你就当做放屁好了，都是骗人的。姑姑的性格一向是这样，你越想要，她越不能给。哼，我总不能告诉大家，我一见到你，你也不想所有人都知道这种事，对吧？说谎成性，喜怒无常，像你这种人说话，连标点符号都不能信。还不明白？妈的，林周燕，你是不是在耍我？我已经做得这么明显了，你还想要怎么样？总是半推半就地吊着我，我的耐心可是有限度的。吊着你？你的世界里恐怕只有你自己的意识吧？到底什么样的环境才能造就你这种狂妄自大、自我意识过剩的人？什么样的环境，你还真会让我生气。糟糕，好难受，这样下去就功亏一篑了。你放心，只要你不说愿意，我是不会乱来的。说你想要我。不行了，身体蠢蠢欲动，又要被吃掉了。我有能力反抗的，一定要做点什么。你们确定林先生是被胁迫的吗？你们在宴会期间硬闯进来是违反规定的。一切都已经计划好了，故意选中在徐秋手下做过陪酒女的江沁，引徐秋出现，管家他们很快就会赶过来。要我们直接报警吗？林先生的人身安全如果受到威胁，你负得了责任吗？啊，好吧，那也只能这么办了。你不会想就这样光着身子跑出去吧？你现在不是最在乎体面了吗？现在倒是不够体面了。他说的没错，不能这么狼狈地跑出去。楼下记者还没有离场，我不可以被人看见。好像有人要进来喽。不要，别紧张。你要做什么？等等。怎么？千万不要在这个时候进来。林先生，都已经按您的计划准备好了，只要您允许，我们随时可以进去把徐秋抓起来。计划？原来你早就设计好了，难怪突然雇了这么多人跟着你，就是为了抓我。比起你满脑子只有你儿子林默。林周夜，你果然在耍我。糟了，他被激怒了，说不定会杀了我。知道敢玩弄我的人都是什么下场吗？死无全尸。妈的！别看我，我现在他妈的就是条可怜虫。原来只有我一个人陷进去了。他的意思是，他对我……在我看来，你也一样，和我的每一个情人都一样。宝贝儿，如果我说……你别说话，我也觉得自己很可笑，但我不想听你说讨厌我。他的呼吸好烫，这心跳声，他在紧张吗？怎么有种奇怪的感觉，
让人焦躁不安。从一开始，你就不该对我做那种事。如果不那样做，也许我不会讨厌你。不是，我不管，你必须是我的。你真是混蛋透了。里面好像没回应，我们要不要冲进去？算了，你们守在这里，不要让任何人靠近。是。我头好晕，地下工厂做的劣质药品总是剂量不明。难受吗？要不要我？我是说，明天醒过来，可能就什么都不记得了。所以，无论今晚我做什么都可以，对吗？不可能的。就算他真的喜欢我，也不可能回应他的感情。哪怕是要利用他，我也绝不会选择以身体为代价。这是我最后的底线。至于今晚，就当都是药物的作用吧。明天一定会忘记的。把你交给我，可以吧？石床清醒了之后，一直干瞪着眼睛，一句话都不说。病房里进进出出好多警察了，到底什么情况？小点事儿，走廊里还蹲着2个便衣呢，恐怕是个大案件。哎啊，人呢？32死。我答应过，只要跟随我，我就会保护你们所有人的安全。那个出卖我们的人让我失去了信用，他必须消失。你有线索吗？我被许久抓住之前，最后跟我联系的是20。明白了，你好好休息吧。陶丽是一个天生的反社会型犯罪者，我之前从未尝试过这样的角色，对我来说是很大的挑战，所以我查了很多相关的资料。不过，给我最大启发的人，还是我初中时候的一个同学。他是反社会型人格？不会吧，这种人如果出现在身边，我会被吓死的。他对身边的一切都不太感兴趣，伪装出一副人畜无害的模样，做了很多惊人的事。事实上，高功能反社会型人格障碍的人，并非大家想象中满脸凶狠的样子。他们擅长伪装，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扮演任何角色，甚至可以表现出超乎常人的魅力。这就是我塑造这个角色的基础。卡，收工了。谢谢您的合作，能采访到您是我的荣幸。您客气了。顺便说一句，胸针好漂亮，和你很相配。不愧是帅哥，随便一句话把人魂都撩飞了。知木哥，刚刚您不该说那个人是你的初中同学，这样可能会诱导粉丝网暴。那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我又没指名道姓，花钱雇你不是让你教我做事。我担心，万一事情向不可控的方向发展，对你和公司都不好。放松点儿，你看看你，小小年纪总板着脸，手伸出来。帮我收好，丢了的话，我就把你绑起来关在厕所里。帮我把明天的行程都取消，我要去一趟 H 市。找到那个人了，在什么地方？要不要我提前帮你安排车？在医院。把嘴张开。不想吃。听话，多吃水果对身体好。你不是很想赶快出院吗？身体好了，你就能出院了。总感觉这个草莓好像受了诅咒。组长，你已经喂了他一上午了，能给我一口吗？你也配？只对知木心有所属，
永远支持崔之木。我们在翻推特的时候，确实找到了一个和崔之木采访里描述很相像的人，但事情并不是我们想象的那么简单。这个崔之木最近好像很火啊，到处都是他的消息。这不是小梦姐手机背景上的那个人？听说最近有个口碑很好的电影正在上映，所以到处都在宣传他。小梦居然喜欢这一卦，以后谈恋爱会被骗得很惨吧？就是这个人。这个人是……怎么又是林墨？嘘，不是你说不许提这个人刺激他吗？我的传动断了，手断了！我是说你们不许提，不包括我。支持人人平等，谴责特权主义。你在狗叫什么？林墨。不要想他了。今天天气不错，要不我们出去走走？林墨是谁？完了，给太组长治傻了。啊？开什么玩笑？医生说我的大脑在自我保护的机制下关闭了部分记忆，可是为什么会这样？我到底是怎么昏迷的？还有，我究竟忘记了什么？我一点都想不起来了。你们说的林墨，可能也是被我遗忘的一部分。你先别心急，想不起来，只能说明那是不重要的事。你现在最重要的任务是养好身体，赶快出院。什么？就明目张胆地闯进来了！混蛋！怎么了？出什么事了？你待在这里，千万不要出去。是不是林墨？不能确定，我们还没来得及看清就晕了，不如调监控吧。调个屁！医院都是他们家的，会把监控留给我们看。能先放开我吗？也许我能想想办法。医院既然没办法，用我爸的关系，也许能协调一下交通部门。林墨总不能凭空出现在这里吧？急死人了，就这么干等着，也不知道外面什么情况。不行，不能冲动。我现在脑子里一团浆糊，出去了只会给大家添麻烦。况且还不清楚我到底是怎么昏迷的。照远才哲这些天对我严盯死守的样子来说，有很大可能是执行任务的时候身份暴露被袭击了。如果我记忆恢复，想起什么重要线索，对案件一定有至关重要的作用。我不能在这种时候出状况，等着他们回来才最保险。什么人？你好呀，太英俊先生。你看起来有点面熟啊。你等会儿。不会吧？真的？活的？我还能认识大明星？难道这也是被我遗忘的一部分？你还是跟我记忆里一样这么有趣。记忆里？你不记得我了吗？那时候我才这么高，当时我和人吵架，被你抓住，狠狠地教训了一顿。我第一次见长得像你这么好看的人，也是第一次被人教训。从那以后，就一直对你念念不忘。终于让我找到你了。那你还真是老抖 M 了。所以你找我是叙旧，还是打击报复？我啊，千辛万苦的找到你，当然是为了追求你了。你没事吧？我是男的。我知道啊，别把性别卡那么死嘛。别急着拒绝，我明天还会再来。刚才的情景好熟悉，总感觉好像在哪里经历过一样。可却一点就想不起来了。到底是谁对我说过类似的话？混蛋！从来没有人敢拒绝我，不过是混血而已，哪有我好看？林墨到底看中了他什么？别那么大声，让人看到的话，我们就麻烦了。你说我好看还是他好看？当然是你好看。真乖，还是你最听话。
晚上约几个孩子出来玩玩，我要放松一下。哎呀，好心情都让这家伙搞砸了。又要？哇！这家伙不是什么大人物吧？看起来超有钱的。瞧你那没见过世面的样子。小哥哥，你老板到底是什么人呀？还要收我们的手机，搞这么神秘兮兮的。你们拿了钱就得守规矩，绝对不可以将他的身份泄露出去。哟，小弟弟生气起来奶凶奶凶的，好可爱，不如留下来跟姐姐一起玩呀。别为难小孩子，我们到里面去。靠，居然是个明星，这回赚了。你出去吧。是。我们刚离开 M 市，就有了这么多消息，怎么这么巧？在这个时间点，我不该把他们带到之木哥面前，都是我的错。小燕这么优秀，遇到困难才不会哭鼻子。所有小事，小燕都可以靠自己做好，对不对？都是我做的不够好，才让之木哥处境这么艰难。一定还有别的办法。对不住了，女组长，趁你不在偷溜了。但我好像想起了一些很重要的事。你早就退房了，还敲门干什么？非工作人员无法识别。问了小梦才知道，我已经辞职了。但我为什么要辞职？难道是因为卧底任务？房子也突然退掉，那我的行李都去了哪里呢？怎么感觉自己弄丢了很多东西？断断续续的记忆让脑袋变得一团乱。最重要的是，10几年前的那件事突然反复出现在脑子里，失去他们，那种撕心裂肺的痛楚变得无比清晰，就像是刚刚发生的。要杀了这种怨恨充斥着我的大脑，感觉自己就像一个随时会崩溃爆发的炸弹。人都到齐了吗？大家要记住，我们今天的抗议是为了替崔之木讨回公道，2是为了保护大家远离这种天生的恶魔。根据林墨的同学爆料，他曾经用椅子将人打致伤残，而他的父母则仗着有钱有势，还逼迫受害者退学，还有从小就酷爱虐杀分尸流浪动物。崔之木采访中提起过，他救助过的那只小猫咪就是死在林墨手里。具体情况我们都如实写在了传单上面，大家可以分发传阅。真相不能被掩盖，总需要有人站出来发声。这不只是一次木薯粉自发的抗议行动，更是为了警示更多无辜的人。那些天生的恶魔，这些孩子们贸然去抗议很危险。如果那个林墨真如他们所说，恐怕会是个典型的反社会人格。一旦激怒他，后果不堪设想。惩罚恶魔，远离恶魔。我得跟着他们，以防万一。李先生，有人在公司门口聚众抗议，在董事会知道之前，您必须立马赶回去。给我5分钟。只是上床已经不满足了。真丢人。20号脑部受过损伤，
没有特定的目标，总是随机作案。想要找他的行踪，只能靠药物。查的是近2年在网上大量购买止痛药的人。去死吧，变态！不是说去找行政安全部的人，你带我来这里干嘛？行政安全部的人就在这里。什么行政安全部会建在这种地方？把钱拿出来！我说钱呢，拿出来！别，人太多你容易受伤，你冷静点，小心伤到人。有什么困难可以好好说啊，不要动不动就拿刀，这样很危险的。还有你，小小年纪也不想进少管所吧？哎，你在跟谁说话？我在这儿。他妈的，放了他，老子脸往哪儿放？怎么串话？都说了让你改改脾气，女孩子这么凶，以后小心嫁不出去。这条街上姐妹都商量好了，我们长大了都嫁给你。行，你们长大再说吧。哎，有没有看见我师傅？他在彩票站蹲了3天了，一身臭味，你顺着味道找就行了。走啊，干嘛这么看我？你怎么跟他们？这就是我从小长大的地方，他们看着凶，其实都很热心。不是每个议员的孩子都能被好好教育。美女，这里没几个人过路的，早点收工吧。唉，有时候做家长的也很现实，择优培养，不被选中的孩子就惨一点喽。就是这股味道，师傅就在附近了。老头儿，你小子怎么回来了？是不是让人家给开了？啊，不是，我来查案子。你看看他，你绑架来的，勒索啊？他值多少钱？我操，这手表够买我们一条街了。这是特案组的组长，我的顶头上司。穿成这样能办案吗？花里胡哨的。我们最近要查一个人，你知道的，官方的手段向来不太方便，只能来求您了。查谁呀？那个人管不了，太麻烦了。我们这最近也不太平，丢了几个小崽子了。死了？很惨喽，分尸。